为地势原因，在我们塔城地区常年都有风吹雪这个现象。乡镇给群众们发放了树苗后，大家齐心协力的种树。现在我们的劳动慢慢的有了成果，不光防止了自然灾害，也改善了大家的生活环境。而我就是守候这片林区的护林员。夏天嘛，把这些树浇水，然后耍石灰，没事干就转一下这些树。哎呀，冬天好好休息，夏天好好长，不要生病啊。当时是通过市区知道了这个岗位，1个月工作1周。干了这个工作之后，深刻地感受到一棵小小的树苗带来的变化，于是慢慢有了责任和使命感。剩余的时间里，我还经营着一家理发店，虽然看起来有1/2，但其实时间很自由。好吃的啊！好的，谢谢妈妈。每天都能照顾我的2个女儿，陪着孩子学习玩游戏。我和老公都在为了我们这个小家庭努力奋斗着。希望孩子们也像小树苗一样，不畏严寒酷暑，在春风雨露的滋润下茁壮成长，以后变成一棵参天大树。